เ
이런 게 약간 그런.一毛安美火锅是台湾的很好吃火锅，夏天更适合麻辣，又仔细配了这种重口。这餐是价值399泰铢，对含服务费支付价值。你选你选的。这个男的就是昨天在那边做的。哎呀，对了，同一个人。我也有啊。รายได้เข้ามาก็ถึงร้านนะได้นะได้ได้ดีจ้ะได้ ไหน我那一年我给他花了应该有400万。
Thank